接驾。开封府府尹包拯参见公主。包拯，你将驸马爷带到开封府来，想干什么？回公主，驸马涉及一桩情案。住口！依我大宋律法，皇亲国戚犯法，必须交由大理寺审理，而轮不到你开封府多事。倘若驸马果真有罪，你将全案移交大理寺，由大理寺到我驸马府提人。魏总管，奴婢在。将驸马送回府去。有谁敢阻拦，就告他个挟持公主驸马、欺君罔上之罪。奴婢遵命。起驾回府。由他去。那陈世美简直禽兽不如，展昭已经忍无可忍。展护卫，本府又何尝愿意忍耐？然而，本府既然答应了八王爷，就必须履行。难道就让他目中无人、逍遥法外吗？不，待泸州府孙大人带着人证前来之后，别说是公主，哪怕是太后当面，本府也要将那陈世美送到龙头铡下，让他为所作所为付出该付的代价。是。多谢公主搭救之恩。你还敢说？好端端的，包大人为什么要带你去开封府？你究竟牵扯到了什么案子，惹得包大人要升堂办你？我要你说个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。公主，启禀公主，那不管驸马的事。开封府是有一桩案子牵扯上驸马，可是与驸马无关，完全是那包大人弄错了。驸马，魏公公说的是真话？的确是包大人弄错了？不，包大人没有弄错，魏明说的不是实情。驸马爷，你这是干什么？事到如今，已经不能不让公主知道真相了。什么真相？驸马，你……我刚才已经想清楚了，包大人一定已经查明了真相，而且掌握了足够的证据，否则他是不会对我采取行动的。驸马，你在说什么？究竟发生了什么事？公主，接下来我要说的，恐怕你难以接受，但是我非说不可。你说，我必须弄个清楚。
春哥冬妹受了一天的折磨，已经累得睡着了。张龙和赵虎正在陪着他们。你心中要是有什么不快，就发泄出来吧，别憋着。我心已死，泪流干了，不会再为他流一滴眼泪。真是没有想到，他竟然这么无情。他不仅无情，简直就是无耻。倘若以我当年的江湖习惯，早就让他血溅当场。公孙先生，展大人，两位仗义直言，项链终身不忘，请受项链一拜。哎呀，切莫如此，你快起来吧。我本想带着孩子回乡下去，成全于你，可谁知道，他竟然连自己的儿女都不放过。项链实在是没有办法，才回来找包大人。大人一定会为你做主。一旦人证到了京城，大人必定会将他拘捕到案。你快起来吧。包大人虽然不惧权贵，可这大宋毕竟是赵家的天下。万一公主拿皇室之尊向包大人施压，那包大人又岂能与之抗衡？这，你放心，倘若包大人也无能为力，展某马上辞去官职，重返江湖，哪怕成为朝廷钦犯，也要让那陈世美人头落地。事到如今，包大人一定不会放过我的。公主救命！公主开恩！公主开恩！你竟敢骗我！既然你在家乡已经娶了妻，又有了儿女，你为什么还要接受皇上的赐婚？你为什么要不惜冒名顶替，受召为驸马？难道你以为这一切就不会有戳穿的这一天？难道你想骗我一辈子？公主息怒，千万不要动了胎气。你给我住嘴！这一切都是你的主意，你怎么可以出这样的主意？可以就这样决定我的一生？公主，这一切都是奴婢的错。奴婢一生都在服侍公主，眼见所有来提亲的人，公主都不屑一顾，唯独对驸马情有独钟。奴婢唯恐耽误了公主的终身大事，所以才出此下策。奴婢该死，奴婢该死啊！你确实该死！从我一出生，你就在我身边，
后宫的姐妹何其之多，却是勾心斗角。唯有你在我的身边维护我，你是我在世上最可信任的人。可是现在你帮我安排了这样一桩婚姻，面对这样的事实，你让我怎么办？你怎么可以这样对待我？你们为什么这样对我？公主，公主，公主！小雪，魏总管，公主不肯吃，那你们先撤了吧。你们也下去。是。公主，奴婢吩咐他们稍后再为公主做一点吃食。公主有孕在身，无论如何也得吃一点。奴婢知道，公主心里还在生气，可事到如今，总要想个办法来解决呀。虽然皇亲国戚犯法，有大理寺审讯判罪，可包大人手中御赐的铡刀，好似圣旨在握。如果包大人这次执意要对驸马不利，那驸马爷将难逃一死。驸马爷冒名顶替之事不肯原谅，那就让包大人依法处置，公主也不必为此事伤神。然后呢？然后让我的孩子在娘胎之中就失去了父亲。不，无论我如何看他，为了我的孩子，我也不能让他死。既然如此，公主就要想办法救他。救？怎么救？既然包大人有皇上赐的铡刀，就握有生杀大权。我虽为当朝公主，但是我又如何与圣旨相抗衡？太后，只有太后可以救他。太后虽然很疼我，但是她又怎会甘冒违抗圣旨之罪？
而救他。太后是皇上的母亲，包大人岂敢得罪太后？只要公主与驸马爷一同进宫，向太后求情，奴婢知道太后一定会有办法的。驸马爷，公主人为息怒，面对如此情形，驸马爷以为呢？这也难怪，我当初一贪念，如今遭此报应，我也无话可说，只有等候包大人上门了。不，公主愿意救你。什么？你说公主肯原谅我？那倒未必，只是为了尚未出生的孩子，公主愿意与驸马一同进宫，去求太后。求太后有用吗？有用，只要皇家出面，不追究你停妻再娶的欺君之罪，那包大人也无可奈何。可是，还牵扯到好几条人命呢。那是我的事，我不会让包大人追到你的头上。不，你必须让我知道你打算怎么做，否则我无法安心的。你真的想知道吗？当然，我不信包大人不会追究。人命关天，就算太后出面，也未必有用。如果我一人承担，坦白认罪，并且说明驸马爷是在奴婢的威逼之下不得不冒名顶替，那包大人又如何追究呢？可如果你这么做，你是必死无疑。那又如何？只要驸马爷日后对公主忠贞不二，那奴婢已经心满意足了。魏明，你为何要这么做？为了公主。这个理由实在太牵强，我不能明白。那是驸马不明白像奴婢这样的阉人宦官的心境。我自幼净身入宫，从此就注定了我不男不女、无儿无后的命运。在宫中，太监是伺候皇家的奴婢，纵使有些人蒙主宠幸，甚至权倾一时，然而说回来，无人将我们视之为人。公主是先皇晚年临幸的嫔妃所生，她出生后不久，母亲
就去世了。随后，先皇也驾崩西归，是我把他抚养长大成人。虽然公主身在皇宫，可她自小就是一个无父无母的孤儿，而我既是她的爹，又是她的娘啊。虽然公主与我是主婢关系，可我一直视她为唯一的亲人。只要她想要什么，我会想尽一切办法给她，其中包含于你。他想招你为驸马，我也做到。如今公主想救我，我也会心甘情愿的让她如愿以偿。魏明，驸马与公主进宫面求太后之时，奴婢自会去开封府向包大人投案。驸马切记，一切要推在奴婢的身上。如此一来，太后出面，那包大人就办不了驸马爷了。奴婢此去开封府，不可能活着回来。驸马爷一定要答应奴婢，一生一世的照顾公主，永无二心。否则，奴婢纵死九泉，化为厉鬼，也不会轻易的将你放过。你放心，若是我能逃过此劫，我不会亏待公主的。大人，公孙先生来得正好。以公孙先生推断，泸州府孙大人赶抵京城约莫在什么时候？大人，学生是在今天早上命人以马不停蹄的接驳方式，将大人的书信送往泸州。相信现在孙大人已经看到了。倘若明日一早出发，快则明晚，慢则后日清晨便可抵达。如此说来，只要再等一日，白云寺的仁政就可以抵达京城了。正是。展护卫与公孙先生联袂而来，可是有事要见本府。属下想知道，此案是否会因为皇家介入，而可能让陈世美逍遥法外？展护卫何以有此一问？今日公主闯进了开封府，带走了陈世美。他日纵使有了仁政，大人也难以把她绳之于法，而必须交由大理寺审讯。
到时他就能安然脱身。不，皇上御赐的3口铡刀有先斩后奏之权，本府依然可以办他。倘若太后亲临，阻止行刑呢？太后虽是皇上生母，地位崇高，但太后并无干政之权，本府依然可以依法行刑。倘若皇上降旨，赦免于他呢？展护卫究竟意所何指？大人，展护卫侠肝义胆，他是不忍见到秦香莲母子受人欺凌，恐怕会以江湖的方式去处置。展护卫打算如何？展昭对大人不敢有所隐瞒。倘若国法不能惩治于他，展昭退出官城，重返江湖。可临行之时，必定将陈世美的项项人头带回来。住口！只要本府还在朝一日，绝不容许你无视国法，滥用私刑。大人，展护卫，大人，展护卫他只是不平则鸣，并非有意藐视王法。那陈世美无情无义，人神共愤，本府又岂会轻易放过他？也罢，本府就为展护卫事宜。倘若皇上亲自下旨特赦，本府定会据理力争；倘若力争不成，本府自会罢官退营，远离仕途。那时，本府已非朝廷命官，又怎能顾得陈世美是生是死？又岂能论断是国法，亦或是私刑？大人，并非展昭一时鲁莽，只是气愤难平。展护卫，人同此心，心同此理。若不如此，何来天理公义？然而，若问本府用心为何，当然是依法而行，绝无例外。展护卫，仁政后日便可抵达京城，你何不再稍作忍耐？是。魏总管，你们2个都下去吧。是。公主，公主，都准备好了。去看看魏总管的车驾准备好了没有？是。
去我的房间拿2条手帕备用。是。我只是想利用这个时间，来跟你把话说清楚。公主，请说。你所犯的错误，我永远都无法原谅你。可是为了这个未出生的孩子，我却不能不救你。公主，你听我说，我了解母后的性格，她不会为了你连国法都不顾，可她却会在乎这个孩子。我为了这个孩子去求她出面帮忙，如果她真的肯帮忙，你要永远记住，是这个孩子救了你。将来无论如何，你也不能像对待你原来儿女那样去对待他。不会，我绝对不会辜负这个孩子。你不必辩解，我相信当初你和秦香莲生的第一个孩子出世的时候，你也不会想到今天你会不肯认他。我不是想利用机会来羞辱你，我只是确保我的孩子未来不会有个忘恩负义的父亲。启禀公主，车驾已备好，公主可以起驾进宫了。魏公公，你确定你不随我一起进宫？公主明白，奴婢还要去开封府。你确实不能去，你还得去试试能否在包大人面前疏通一下。奴婢尽量试试吧。驸马爷，公主有孕在身，还望驸马爷一路上多多照顾。本宫明白。公主保重。启禀大人，府外有人击鼓鸣冤。是什么人？回大人，是驸马府总管魏明。将他带到厅中说话。是。王朝马汉，在。请公孙先生立刻前往花厅。是。大家见过包大人。魏总管要见本府，怎会在府衙之外击鼓鸣冤？大家击鼓是为了自行投案，并且也是为了驸马爷申冤。魏总管所谓的投案，指的是哪一桩案件？合肥白云寺陈世美，舒城县陈家村的地保陈春，
以及驸马府侍卫韩琦的3条命案。你方才所谓的替驸马爷伸冤，又指的是何冤？咱家所言的3条命案，均与驸马爷无关，可包大人却暗指驸马涉案，这便是驸马爷之冤了。好，既然你前来投案申冤，本府就听听你的说辞为何。难道包大人要咱家在此处说吗？若依你之意呢？咱家自行投案是关乎于人命的大案，包大人不升堂提审，这岂不是有违常理吗？你是要本府升堂审讯于你？不错，公堂之上众目睽睽，一问一答，俱皆登录归案，即可免了包大人日后清理整个案件的麻烦，大家也不必一再重复，这岂不是彼此有利吗？你倒是有备而来。咱家是自行投案，不是被包大人抓捕归案，咱家自然是有所准备。好，既然如此，王朝马汉张龙赵虎，在。传令升堂。是。堂下所站何人？在何宫何府任职？咱家魏明乃驸马府总管。驸马府总管因何来到本府堂前？咱家是来投案的。你自行前来投案，为的是哪一桩案件？咱家命驸马府侍卫韩琦杀人灭口，并将尸体埋于城东外的树林之内。咱家犯的是教唆杀人之罪。哦，如此说来，你是自称教唆杀人？是。既然你已自成罪状，就已是戴罪之身。本府公堂之上自有堂规，无论你是何官职，如今都已无免跪之权，你还不下跪听审？魏明，犯官在。你派韩琦杀害之人，本府业已将尸首决出。本府问你，那名文人装扮埋尸将近半年之久的是什么人？回包大人，那人是来自泸州府合肥白云寺的落地举子陈世美。哦，可是与驸马同名同姓？正是。你又因何要杀害他？回包大人，新科状元陈世美奉旨游京，巧遇公主，公主有意将他招为驸马，谁知犯官却发现他早有妻小。为讨公主欢心，犯官查到了有一名落地举子，竟与状元公同名同姓。于是犯官就安排了调换2人学籍，并派韩琦杀他灭口，盗用他的身份。犯官再安排状元公冒名顶替，招为驸马。胡说！那状元公
10年寒窗，铁焰磨穿，方得高中状元，光宗耀祖。又岂会听你摆布，冒名顶替？分明是因他贪图荣华富贵，而与你串通合谋。不，包大人，此事与驸马爷无关。当犯官去劝说驸马冒名顶替之时，还遭到驸马爷严词拒绝。魏公公，你怎敢对在下提出如此无理的要求？在下在家早有妻子儿女，怎能假冒他人身份招为驸马？此举非但陷在下于不义，更置公主于何地？状元公此言差矣，荣华富贵何人不为？只要招为驸马，即可归为于皇亲国戚。多少人求之而不得呀！在下虽出身寒门，但却对荣华富贵不屑一顾。半生苦读，金榜题名，为的是光宗耀祖，泽因妻儿。如今却要在下冒名顶替，岂糟糠于不顾？在下怎能从命？魏公公若是再敢提此事，休怪世美不顾颜面，将魏公公逐出门外。状元公，洒家为了不让公主失望，已把一切安排妥当。如状元公执意不肯，那洒家为求自保，不得不将状元公杀之灭口啊！在下读圣贤书，深知该有所为，有所不为。即便魏公公以死相胁，在下也绝不妥协。状元公既不畏死，难道你就不为你全家老小的性命想想？你说什么？状元公若不同意，洒家迫于无奈，不但要取状元公的性命，连你年迈的父母，还有妻子、孩子，一家5口的性命，恐怕也难以幸免。你敢伤害他们？状元公，只要肯按照洒家的安排去做，他们自然毫发无伤。否则，犯官以状元公的一家老小性命为要挟，状元公无奈之下，只得从命。那陈世美是否因你妖侠而冒名顶替，与你投案无关，本府暂不追究。那第2具尸首又是什么人？那人是来自泸州府舒城县陈家村的地保陈春。你又因何要杀他？回包大人，那陈春是包大人传来验证驸马身份的人证。犯官本来与他素不相识，谁知在包大人来驸马府的前一天，他突然独自一人来找犯官。就是他。公公，公公就是驸马府的总管吧？洒家便是。你是谁？找洒家有何事？小人是舒城县陈家村的地保。公公可否借一步说话？你找洒家
到底有什么事儿，你就明说吧。是，小人是开封府包大人专程从陈家村请来的。包大人请你来开封府，关咱家何事？和公公当然有关系。明天，小人将随包大人一起来驸马府。包大人来驸马府干什么？包大人要小人前来驸马府认人。认什么人？认一认驸马爷是不是咱们陈家村的陈世美？那又怎么样？这驸马爷是不是咱们陈家村的人，全凭小人一句话。那你的意思是？如今陈家村正遭饥荒，小人身为地保，总得为村里的乡亲们着想。如果有50两纹银帮助乡亲们度过饥荒的话，我明白了。如果咱家肯出50两，帮助陈家村的灾民，那你又如何回报咱家呢？明天见到驸马爷的时候，小人就肯定会发现，跟他从未见过面。范官为了不让驸马的身份被揭穿，只能接受陈春的勒索，所以他在包大人面前做了伪证。既然那陈春已被你收买做下伪证，你为何还要派韩琦去将他杀害？那陈春贪得无厌，他还想索取500两。范官担心他虚索无度，后患无穷，所以才派人杀他灭口。此事驸马可曾知晓？驸马爷跟陈春相识多年，不可能不识，自然是略知一二。否则怎么会在包大人面前镇定如常呢？不过驸马爷只知道陈春受贿，其他的一概不知。哼，你倒是肯替他说话。范官是实话实说。本府再来问你，那秦香莲不忍见陈世美身首异处，而谎称驸马不是他的夫婿，而且他母子3人也已离开京城返乡，你为何还要派韩琦追杀他们？那韩琦又是怎会自尽身亡？那秦香莲在开封府击鼓鸣冤，范官早已收到密报。虽然秦香莲没有揭穿驸马的真实身份，但永远是个威胁。范官为了永除后患，派韩琦去追杀他们。至于韩琦为何自尽身亡，那范官就不得而知了。难道这些事驸马爷全不知情？这都是范官个人所为，驸马爷的确毫不知情。哼，照你所说，莫非是要替他脱罪不成？包大人，范官毫无此意，请包大人明察。那么本府倒要问你，这3条人命与诸多官籍，本府君尚未将你列入嫌犯之列，你却为何主动前来投案？若不是企图为他人脱罪，又怎会如此？包大人断案如神，世人皆知。
既然此案包大人已经着手追查，犯官心知没有侥幸心理，与其让包大人查捕归案，还不如自行投案，或许还能减轻其刑。以你自己所公认的罪行，只怕难逃一死。既然犯官难逃死罪，又何必让驸马爷受到无辜的牵连？公主有孕在身，犯官怎么能忍心？包大人，犯官犯的是教唆杀人之罪，望包大人依法处置，而不必再牵扯上任何人了。也罢，既然你已认罪，公孙先生，学生在，让他画押。是。来人呐！在。将魏明押入大牢，听候再审。是。且慢。包大人为何不将犯官定义判刑？你自行投案，自成罪状，本府建议登录在案，而且由你当堂画押。日后那陈世美具体到案之时，自会并案再审。犯官说过，一切都是跟驸马爷无关的呀。有关无关，本府自会审断，与你何干？退堂。大人，那魏明怎么会自动前来投案？他的供词究竟是真是假？真中有假，假中带真，整篇证词之中，真假夹杂，而其中共通的目的，就是尽量设法让陈世美摆脱涉案的嫌疑。他想帮陈世美脱罪，用意十分明显。大人，在他的供词之中，白云寺陈世美的出身以及调换学籍的过程，他都交代得十分清楚。原本大人要提出凭证，还得费些周章，如今他却主动供认，想必是另有目的。因为他心知本府已掌握了证据，迟早能够证实，主动供认不过是为了强调他的供词可信度罢了。就算他把所有的罪都扛在身上，陈世美还是犯了冒名顶替欺君之罪。他魏明自动前来投案，也不可能让陈世美逍遥法外。展护卫所言正是关键之处。那魏明釜底抽薪之策，并不能让陈世美逍遥法外，他又为何要牺牲自己前来投案？莫非他还做了其他的安排啊？陈世美，你好大的胆子！母后，请息怒。哀家怎么能不生气呢？哀家请皇上赐婚，
请八王爷担任大媒。天下的臣民都知道哀家将你的终身大事托付给他，他却是一个有妻有儿女、冒名顶替的大胆狂徒。母后，他是被魏明逼的。如今事已至此，只有母后出面才能救他一命。哀家为什么要救他？像他这样不知羞耻的败类，留在这世间也是个祸害。只有让包拯依法处置，才能让那些天下的负心汉有所警惕，让那些被抛弃的妇女吐一口怨气。母后，他毕竟是当朝的驸马，是我的丈夫啊。像这样的丈夫，你还敢留在身边？他能狠下心来抛弃他的糟糠之妻，将来他也会同样对你。母后，女儿知道他不可以依靠，可是你就看在这未出世的孩子的面上，救救他。这孩子不能没有出世就没有爹。母后，孩子他是无辜的，您就可怜可怜他吧。你身怀有孕，不宜长跪，起来吧。是。谁让你起来了？母后，就算哀家看在你和孩子的份上，也未必能救得了他呀。母后，您身为国母，怎么会救不了他？那包拯一向铁面无私，就如你刚才所说，这中间还牵扯了几条命案。即便是哀家出面，包拯也未必能轻易放过他。启禀太后，那些事情都是魏明做的。魏明？对了，这件事情的始作俑者就是他，为何他没有来啊？魏明他要去开封府，试着向包大人疏通一下。绝不可能，包拯绝不可能徇私枉法。不，启禀太后，他不是去疏通，他是去投案的。什么？魏公公竟然牺牲他自己，你……虽然这一切都是他魏明惹出来的，但也算得上是忠心护主了。母后，魏公公他这么做有用吗？哀家明白他的用意，他是将刑案部分扛在自己身上，剩下的就要看皇家如何打算了。皇家能怎么做？倘若冒名顶替的罪责都由魏明来承担，那么驸马纵然有错，也是被动的。倘若皇家不予追究，皇上又肯特赦于你，或许你还能留住这条性命。太后开恩，太后开恩！母后，这样的确可以救他。还没那么简单。首先，你要不计较此事，你能做得到吗？母后，女儿相信，没有人能够不去计较。可是为了这个孩子，我能做到。其次还要看皇上是否能特赦于他。
母后，那必须您要出面。这件事，让哀家出面是可以，不过最难的部分，哀家恐怕还不能掌握。还有，不错，即使刑案部分让驸马脱了身，可他依然有儿有妻，依然是别人的夫婿。倘若他的原配不肯放弃，我大宋朝廷还没有哪一条法律能够强行拆散别人的夫妻。这件事情还得从长计议，你们先回去吧，让哀家再好好想一想。是，多谢母后。本府明白了。大人可是明白了魏明主动投案的动机？正是。学生愚钝，请大人示意。公孙先生，那魏明揽罪上身之后，陈世美可还有违法之处？即使他声称是被魏明所逼迫，仍然难逃脱冒名顶替、停妻再娶的欺君之罪。倘若公主果然不予计较，皇上也的确开恩特赦呢。如此一来，大人就不能再判此案了。不错，那魏明的目的正在于此。换言之，他安排的必然是由皇家出面，从本府手中救回陈世美。大人是说，公主会直接去求皇上？不，皇上乃是一国之君，又岂会为了陈世美一人而坏了朝廷律法、舆论公平？那么公主必定会去求太后。太后一向疼爱公主，更何况公主现在是有孕在身，太后势必更加不忍。倘若太后出面求情，皇上生性至孝，恐难拒绝。原来那魏明是如此算计。这样一来，那陈世美岂不就逍遥法外了？正是如此。大人，还有秦香莲母子。这么说，秦香莲是陈世美的原配妻子。倘若秦香莲坚决不同意，即使是皇上，也不能罔顾情理，置之不理呀。话虽如此，那已是家务私事。所谓清官难断家务事，本府又岂能干涉？没想到魏明早已机关算尽，难怪他会坦然前来投案。眼前还有一个办法。大人打算如何处置？在太后插手、皇上下旨之前，先将陈世美拘提到案，速审速判，定验了结。可是泸州府孙大人，还有白云寺的僧人尚未来京，大人并无凭据，足以证明那陈世美乃是冒名顶替。大人又将如何将他拘提呢？公孙先生，那魏明前来投案的供词，
就是本府的凭据。大人说的是，聪明反被聪明误。那魏明绝对想不到，他自己反倒成为大人将陈世美定罪的最佳人证。明日一早，就请公孙先生将一切准备妥当，本府亲自前往驸马府，将那陈世美拘捕到案。是，学生遵命。你们都下去吧。是。多谢你替我向太后求情。我说过，我不愿意我的孩子还没有出世就没有了爹。公主，虽然你是因为魏公公的逼迫不得不听命于他，可事后你有没有想过你的一双儿女？回我的问话。我为了你的孩子去求母后救你，这让我想到了你的原配妻子。她为了自己的孩子，能去求谁？母后答应想办法救你，绝不是因为你，而是为了我的孩子和我。可怜天下父母心，人同此心，心同此理。可是你又是怎样的一个父亲？我知道错了。这岂是一句错了就能够了结的？你妻子儿女所遭受的痛苦，该怎样去弥补？我呢？我的下半辈子要怎么度过？这孩子将来又要怎么样去看待你这样的父亲？公主，再给我一次机会，就算是为了孩子，我发誓，我一定会好好弥补你们的。公主，你不要碰我！你给我听清楚，从现在开始，你都不许再碰我！你也要给我记清楚，你今天能够活在这个世上，是因为有了这个孩子，否则我也会让你身首异处。公孙先生留在府中，将一切准备妥当。本府回来之后，立即升堂。是，学生遵命。展护卫在，随本府一同前往驸马府，将那陈世美拘提到案。倘若驸马府的人护主阻拦呢？不可伤人，但也必须将陈世美带回。本府相信你办得到。属下明白该怎么做，我一定会把陈世美带回来。王朝马汉，在。备将。是。启禀大人，泸州府孙大人到。好，来的正是时候，请他厅中说话。是。
孙大人酒后了。包大人，这位就是白云寺的主持方丈，圆通禅师。老衲圆通见过包大人。有劳大和尚了，两位请坐。好。这两位是公孙先生和展护卫。孙大人专程来到开封，本府感激不尽。包大人召见，本府岂敢不来？孙大人言重了，若非事关重大，也不会劳动孙大人。正是因为关系重大，本府更是不能不来。全案始末，孙大人可以明了。包大人在信中说的清楚明白，圆通禅师也都明了。好，王朝。是。不错，这串佛珠是老衲赠与陈世美之物啊。那陈世美遭奸人杀害，本府深感遗憾。我佛慈悲，阿弥陀佛。本府正待前去拘捕那冒名顶替之人，届时还要请两位充当人证。静候包大人通知。有劳了，公孙先生。学生在。为两位安排住所。是。启禀大人，太后传旨，请大人立刻进宫。不出大人所料，太后果然插手此案了。公孙先生是说，大人早已料到。不错，所以大人决定立刻前去逮捕那陈世美。没想到还是迟了一步。难道太后插手，大人就办不了此案了？那倒不是，各种原因我自会向展护卫说明白。无论如何，等大人回府之后，事态必会明朗。臣开封府福营包拯，叩见太后娘娘，千岁千千岁。包钦平身。谢娘娘。包钦，臣在。哀家宣你进宫，你可知道为了何事？回太后，想必是为了驸马之事。不错，那就好。哀家今天和你要当面说个清楚明白。启禀太后，此案涉及3条人命，开封府也已立案侦办之中，不知太后要与包拯说些什么？包钦不必将此事归于公案。你所谓的3条人命，魏明不都已经招供了吗？
与驸马又有何干呢？公主与驸马在哀家面前将前因后果都说了，宝卿，你也不必觉得意外。臣启太后，公主与驸马在太后面前说些什么，臣虽不得而知，但包拯却可确定，那驸马的原配妻子秦香莲以及他的一儿一女说了些什么，又受了些什么，太后想必也完全不知。包拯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臣不敢无理放肆。然而，太后既然要与包拯说清讲明，就该听听两造的说法，而不能仅听公主与驸马的一面之词。也罢，那哀家就听听你的说法吧。臣敢请太后屏退左右。你们都退下吧。是。你可以说了。臣遵旨。什么？如此说来，陈世美极有可能可以完全脱罪。詹护卫别急，至少到目前，皇上还没有下旨特赦。太后宣大人进宫，就是为了这件事。难道太后不会请皇上下旨吗？看来非用江湖手段不可了。詹护卫，千万别冲动。大人一向嫉恶如仇，绝不会让陈世美就此脱罪。还是等大人回府再说吧。这秦香莲也的确称得上是个贤德的媳妇儿了。然而那陈世美却不以此为满足，竟然为了贪图荣华富贵，将那秦香莲弃若敝屣。那也是被魏民所逼，他也是情非得已呀。太后，如此谎言又岂能信？宝卿，也非是哀家肯信他，而是如今公主已经怀了他的孩子，哀家又怎么能够忍心让孩子无父，公主无夫呢？太后，那么春歌冬媚之妇，秦香莲之夫又该如何？并非包拯苦苦相逼，非取驸马的性命不可，只是那陈世美的所作所为，已是天理不容，国法当诛。太后母仪天下，万民敬仰，又岂能为那陈世美一人而损皇家清誉，遭天下非议？太后又将何以面对天下臣民百姓？包拯，臣斗胆直言，太后若要治包拯出言犯上之罪，包拯甘愿受罚。包拯，你可知哀家除了当今太后的身份，同时还是公主的母亲。公主虽然不是哀家亲生，哀家却视她为亲生。身为人母，此刻又该如何呢？太后，你听哀家说，你一向执法守法，既然魏民已经担下了罪名，而你又无法证实驸马的确涉案，那驸马只剩下冒名顶替、停妻再娶的罪名。哀家又确信皇上能够特赦于他。抱歉，依法论法，你无法再治驸马的罪，你又何必再苦苦纠缠呢？太后说的不错，那3条命案，驸马或许可以脱罪。然而，
秦香莲仍可告他不孝父母、抛妻弃子之罪。依法论法，包拯依然可以办他。倘若那秦香莲撤回告诉呢？缺少原告，你又如何查办？太后，那秦香莲深受如此的苦难折磨，又岂肯撤案不告？宝琴，这就与你无关了。哀家会以一家之长的身份劝说秦香莲，让她撤回原状。还有，你通知秦香莲，就说哀家要招她进宫，和她谈谈陈家的家务事。臣遵旨。还有，在哀家和他谈话之前，不准你对驸马采取任何行动，否则哀家必定判你个抗旨之罪。太后要宣香莲入宫，不错，太后要和你谈谈陈世美之事。包大人，香莲可否不去？怎么，你不愿意见太后？香莲只是一个乡下妇人。不，你也是当今驸马的原配妻子。太后的目的，无非是想劝你撤回对陈世美的告诉。你若是坚持不肯，去了又何妨？香莲，太后宣诏不能不去，否则就犯下了抗旨之罪。公孙先生说的没错。然而，你若是真不愿去，本府愿意承担未曾转达太后懿旨的罪名，你依然可以不必进宫。不，包大人，我去。你确定？多谢包大人多方维护。香莲千里寻夫状告驸马，不能因此反倒让包大人为香莲受过。太后虽然身份尊贵，香莲理直气壮又有何惧？好，既然如此，本府陪你一同进宫。不，大人，让展昭陪他去吧。展护卫，太后并非一般人，绝不会有不利于香莲的举动。你不必顾虑她的安危。属下是担心，入宫的途中，有人会对他图谋不轨。也好，不过你必须答应本府，在太后面前，不可出言不逊，更不可自作主张，横生枝节。展昭不至于鲁莽至此。此外，太后与秦香莲说话之时，想必会将你摒出门外，你也不可拒绝。展昭遵命。去吧。香莲告退。大人怎么突然对展护卫如此担心呢？他对此事已忍无可忍，本府担心他的江湖习性会被激发出来，那时岂不是难以收拾？大人顾虑的是，不过依学生观察，大人也似乎将介无法忍受之境。
是可忍，孰不可忍？公孙先生对本府知之甚深，何不拭目以待？是，学生明白。启禀驸马，包大人回开封府了。是，那名妇人却被太后带进宫里了。你说秦香莲？是。好，继续派人打探，开封府有任何动静，即刻向本宫回报。是。太后宣他进宫干什么？御前四品带刀护卫展昭叩见太后。平身。谢太后。展护卫怎么来了？展昭奉包大人之命，带秦香莲进宫。哦，秦香莲在哪里？在门外候宣。宣她进来。是。展护卫可是有话要说，是为了秦香莲的事吗？太后自有决断，展昭不便多言。展护卫回避也好，免得左右为难。您父秦香莲叩见太后。你就是秦香莲？是。把头抬起来。